驱兽者的老巢3公里，在末世里不算远，也不算近。如果那里真是驱兽者的基地，与其被动等待，不如……希望你能带点有意思的东西回来。今晚，让我看看你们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未知幸存者营地，威胁等级高。我的无人机就当是给你们的第1份见面礼吧，因为很快我会亲自来收礼。序号3公里外城西旧厂区存在一伙有组织的幸存者，具备驯兽能力。你团队的任务：1. 加强夜间监听；2. 发现异常用紧急代码报告；3. 内部信息管控。收到，明白。徐少，3公里，外面的威胁比我们想象的更近。鬼哥，是无人机带摄像头的，咱们被发现了。岳麓小区，上次老六带狗去探路，就折在那儿。鬼哥，我带几个兄弟趁夜摸过去，把他做了。错了，老六怎么死的忘了？那小子会远程狙人，冒进就是找死。老白，你怎么看？先摸清底细，他的人能放无人机侦察我们，我们也能派人侦察他，但不能带狗，目标太大。我亲自去一趟，近距离看看那栋楼，看看那里面到底住着什么人。记住，只侦察不动手，摸清那栋楼的入口、楼层分布，有没有暗哨，有没有其他活人。3天之内，我要知道我们的新邻居到底是什么路数。这不是普通的掠夺者，这是专业的侦察兵。有客人正在接近，保持静默，勿惊动。这难道是受过专业训练，不是普通的人？继续往前一步，死。现在转身，离开，可以活。这是最后一次警告。我没有恶意，只是好奇什么样的邻居能有这么大的本事。好奇会害死猫，回去告诉你的人，这片小区是我划定的范围，越界者无论是人是狗，后果都一样。滚！专业的侦察兵，那边果然不是普通的幸存者团伙，他们派人来摸底了。也好，让你活着回去，替我传个话。至于你们听不听，那就是你们的选择了。怎么，栽了？栽了一半。我刚摸到楼边就被锁定了，激光瞄准器，至少是军用级的夜视瞄具。对方发现了我，但没有开枪，让我带话回来。
什么话？这片小区是他划定的范围，越界者后果一样。有意思，这小子不光有本事，还有规矩。划地盘儿有点意思。鬼哥，怕他个鸟！他有枪，咱们也有。他那楼再结实，能扛住咱们10几号人一起冲。冲？拿什么冲？拿你那一身肥肉去堵枪眼？老白摸过去，人家隔着几百米就能锁定，你还没到楼下就成筛子了。这人硬碰硬代价太大，但不碰，咱们的面子往哪儿搁？以后还怎么在这一片混？眼镜，咱们还有多少存货？粮食够半个月，药品紧张，特别是抗生素，燃料还能撑一阵子。硬的不行就来软的，试探试探，看看有没有交易的可能。他既然能安安稳稳待那么久，肯定有存货。咱们可以用东西换，比如情报或者劳动力，所以才要试探。再派个人，光明正大的去，不藏不掩，直接到他楼下喊话，表达友好接触的欲望，看他什么反应。如果连谈都不谈，那就只能另想办法了。楼上的大哥，我们没有恶意，我们是从西边抢来的，想跟您谈谈。我们鬼哥说了，大家井水不犯河水，说不定还能互相帮衬。您要是愿意谈，就回个话；不愿意，我们立马就走，绝不再来。回去告诉你的人，第一，我不需要帮衬；第二，我的地盘禁止入内，禁止靠近；第三，如果再有越界行为，无论是侦查还是试探，下次瞄准的就是脑袋。明白，大哥放心，话一定带到。试探交易，无非是想摸清我的虚实，看看有没有可乘之机。这种套路前世见得多了，直接拒绝才能让他们明白，有些线不能碰。浩哥，那是那边的人吧？他们找上门了，会不会打起来？别慌，没打起来，那位把人打发走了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那位镇得住场面，那边不敢轻举妄动。但是这也说明咱们被盯上了。那位能镇住一时，镇不住一世。万一哪天，咱们得做好更坏的打算。万一那位出了意外或者不得不离开，咱们得有能力自保，或者跟那边周旋。把那位的资料学透，陷阱、隐蔽、谈判技巧，甚至怎么跟外面的人打交道。咱们不能永远只当缩头乌龟。派个小孩来喊话，自己躲在后面观望，说明他们确实忌惮，但又不死心。试探过后，接下来会有2种可能：要么放弃，寻找其他目标；要么准备更充分的手段，可能是更隐蔽的渗透，也可能是集结人手强攻。他们的人数最多20个，能战斗的估计15、16个，有狗，有枪，有组织。硬碰硬，我虽然有安全屋优势，但一旦被包围，物资消耗和精力损耗都是问题。都说说吧，怎么办？鬼哥，我坚持我的看法，干他！那小子再厉害也就1个人，咱们这么多人，半夜摸去砸门，就不信打不开。你摸进去试试，人家有夜视装备，有远程武器，门是防弹的，你还没摸到门边就被点射了。那你说怎么办？我建议暂时不动。那小子摆明了是块硬骨头，啃下来也得崩掉几颗牙，咱们没必要跟他死磕。我也觉得老白说的有道理，咱们现在存粮还够，药品虽然紧张，但还能撑，没必要为了面子去冒那么大的险。鬼哥，我有个想法，不硬拼也不放弃，而是熬。怎么个熬法？那小子不是独狼吗？独狼再强也有弱点，他不可能永远不出门，不可能永远不犯错。咱们派人在小区外围设几个隐蔽观察点，轮班盯着他，记录他的作息活动规律，有没有外出，有没有跟楼里其他人接触。一旦发现他的破绽，就给他致命一击，这叫慢性猎杀。这个主意不错，放长线钓大鱼。老白，你觉得呢？可行，但要选好观察点，做好伪装，绝不能被发现。而且盯梢的人必须绝对可靠，不能打草惊蛇。就这么定了。老白，你负责选点和人员培训。刀姐，你挑几个机灵的兄弟，轮班盯梢。记住，不许靠近，不许暴露，只观察记录。
不是入侵，是试探，或者说是挑衅。他们想看看我会不会追出去，会不会暴露更多的火力点。外围发现试探性行为，对方可能在摸查我的反应，保持最高警惕，加强观察，但严禁任何主动行动。说了，外面的人在试探，咱们的眼睛要更亮。从今天起，所有观察点轮班加倍，重点盯着西侧和南侧外围。明白？一旦看到任何可疑人影，立刻记录时间、方位、特征，通过秘密渠道上报。但记住，绝对不能暴露自己。果然，他们没死心，设了观察哨，想摸我的底。来而不往非礼也，你们想看，那就让你们看个够。不过，看到的得是我想让你们看到的。制造虚假活动规律，在不同时间让安全屋特定窗户亮起灯光，模拟普通入户的活动。示弱诱敌，故意暴露一个弱点，诱使对方误判我的防御等级，突然打击，在他们放松警惕时给予精准猛烈的打击，摧毁观察哨，留下明确警告。所有假象必须真实自然，不能刻意，打击必须精准致命，但又要留活口回去报信。你们想熬，我就陪你们熬，但熬到最后，看谁先撑不住。太正常了，正常的有点不正常。一个能在我摸过去时就精准锁定的人，会犯这种低级错误。看到了吗？他也不是铁板一块，有灯光，有人影，说明那楼里不止他一个，而且他也有疏忽的时候。这窗帘就是破绽。鬼哥，那咱们是不是可以？鬼哥，我觉得不对劲，这些破绽出现的太巧合了。一个能干掉老六击退兽群、有夜视装备的人，会连续几天犯这种低级错误，我怀疑是陷阱。鬼哥，老白说的有道理，咱们不能急，得再观察几天。如果真是陷阱，他不可能一直演下去，总会有破绽。行，听你们的，再观察3天。如果还是这样，就说明那小子确实是在故弄玄虚。如果出现变化，再做定论。厂区的人听好，你们的观察哨已被定位，这次是烟雾，下次就是燃烧弹。这是我的最后一次警告，撤掉所有观察罩，退出这片区域，否则下一次你们看到的就不是烟雾，而是火光了。好小子，够狠！老白，你说现在怎么办？鬼哥，撤吧，至少暂时实撤。他证明了他有能力随时打击我们，而且是精准无接触的打击。再耗下去，只会损失更多的人。老白说的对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咱们先撤，等以后有机会再说。撤，把人都叫回来，以后绕着那栋楼走，就当没看见过。
这就对了，守规矩才能活得久一点。希望你们能记住这个教训。鬼哥，咱们就这么认了？鬼哥，外面来了个人，说是从东边来的，要见您。东边？什么人？不知道，一个人带着条狗，看着挺不好惹的。让他进来。你是头？我是。你是谁？从哪儿来？叫我老邱，从东边30里的向阳集来，那是个幸存者聚集地，有围墙，有水井，有几百号人。你一个人跑这么远来干什么？找人，或者说找资源。我们那边什么都有，就是缺药。听说你们这附近可能有懂医的人，或者有药品存货，所以过来看看。这是见面礼，我只想打听消息，不想惹事。打听忘了就走。你凭什么觉得我们会告诉你？我们又凭什么相信你？凭我手里的枪，凭我这条狗，也凭我可以给你们提供比盐更有价值的东西——情报。比如关于这片区域最近出现的怪事，一个能一个人干掉一队掠夺者，还能击退驱兽者的神秘高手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们那边有瞭望塔、高倍望远镜，能看到这附近的大概情况。最近1个月，这边动静不小，爆炸、火光、犬群溃逃，想不注意到都难。我这次来就是想搞清楚，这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物，值不值得打交道。坐下说吧。黑熊，生火。你想知道什么？首先，那个人他是不是住在西边那栋高层里，岳麓小区？你们接触过，结果怎么样？接触过。第一次我亲自去侦查，刚摸到楼边就被激光锁定；第二次派人去喊话，被直接拒绝；第三次我们在外围设观察哨，想摸他的底，结果被烟雾弹赶出来了。激光瞄具、烟雾弹、无人机，这个人不简单。他要么是末世前就准备了大量装备，要么背后有更大的势力。你的意思是？我只是猜测。我们那边也有几个末世前搞过户外生存，囤了不少货的人，但像你说的这种全套装备，一个人根本玩不转。他要么有团队，要么有特殊的物资来源。你打听这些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刚才也听到了，他拒绝一切接触。我们的人去喊话，差点被爆头，那是因为你们是威胁。你们带着狗，带着武器，半夜摸过去，换谁都得紧张。我不一样，我是去谈生意的，光明正大，不带敌意，说不定能成。凭什么你觉得你就能成？凭我这张脸，还没被他的狙击镜瞄准过。凭我手里有他可能感兴趣的东西，比如关于更大世界的情报，关于这片区域其他幸存者势力的消息。一个能活到现在的人，不会拒绝。行了，该打听的都打听了，多谢款待。等等，如果你真跟他搭上线了，会回来告诉我们吗？那要看你们能拿出什么来换。那个人交易药品情报。新来的人，从别的地方来的，带着狗还能活着走到这里，不简单。不管你是谁，如果目标是这边，你总会出现的。到时候再决定是留是杀。光明正大，不躲不藏，有意思。楼上的人，我没有恶意，我是从东边向阳集来的，想跟你谈笔生意，只谈生意，不带敌意。如果你愿意谈，就让我进去几步；如果不愿意，我现在就走，绝不再来。跟之前那些鼠辈确实不一样。
往前走20步，停下，让你的狗留在原地。趴下，等我。可以了吗？你说你是来谈生意的，谈什么？拿什么谈？我叫老邱，从东边30里的向阳集来。我们那边是个幸存者聚居地，有200多人，有围墙，有水井，能种点东西。但我们缺药，抗生素、退烧药、止疼药，什么都缺。我听说这附近有个能人，能一个人干掉掠夺者，还能击退驱兽的团伙，肯定存货不少。所以我来碰碰运气。我用东西换，不是那些破烂，而是情报和未来的友谊。情报？什么情报？比如关于这片区域其他势力的情报，哪些地方不能去，哪些团伙惹不起，哪些地方可能还有物资。再比如关于天气变化，关于外面世界现状的情报，我们那边有短波电台，能收到一些零星的信号。风险让它靠近，可能暴露。收益，外界信息是目前最大的。你身上除了刀和枪，还有什么？背包里有些干粮，一条烟末世前的老货，还有1小瓶酒，你可以检查。把背包放在原地，退后10步。刀和枪也放下，然后走到单元门口，只准你一个人，你的狗留在原地。接下来就是真正的谈判了。上楼梯到3楼，不许停留，不许东张西望。停下，往左看。把手放在桌上。说吧，把你知道的关于这片区域的其他势力详细说出来，不要撒谎，不要隐瞒，我有的是办法核实。向阳集在东边30里，原来是个废弃的小学。我们有237人，有老人孩子，也有能打的。首领叫老郑，末世前是个包工头。我们有围墙，有口老井，还在院子里开了点地种菜。最大的问题是药，尤其是冬天，感冒、冻伤、感染，没药就是等死。往北20里有个北港市场，那伙人不好惹。首领外号秃鹰，手下有30多号人，有枪有刀，专门劫掠过往的幸存者。我们跟他们打过2回，互有伤亡。现在井水不犯河水，你那一仗算是替我们出了口气。野狗帮之前抢过我们几回，抢走不少粮食。你说的这些我都知道，说点我不知道的，比如你们那个短波电台都收到了什么信号？信号断断续续，杂音大，但我们确实收到过一些。比如南方有个叫绿洲的地方，在长江边上，据说是军队建的避难所，有电有暖气，收留幸存者，但距离太远，怎么去不知道。还收到过一个信号，说是国家正在组织救援，让幸存者待在原地等待通知，但那是1个月前的事了，之后再没收到过类似消息。最让我在意的是，有几次我们收到了加密信号，频率很稳定，内容听不懂，像是军方在联络，但来源不详。你对你们那个向阳集忠诚度有多高？我是侦察兵出身，末世后到处流浪，半年才找到向阳集落脚。要说忠诚谈不上，但我欠老郑一条命，他救过我，所以只要他不负我，我不会背叛他。明白了，今天的还好此为止，你的东西会还给你，以后如果有需要，我会再找你。那要的是？下次再说。我说了，需要的时候会找你。南方有个叫袁州的地方，军队建的避难所。向阳集200多人，有组织，有电台，有外部信息渠道，这是一个值得关注的变量。老邱这个人，侦察兵出身，游历过不少地方，忠诚度有限，可以争取。末世不只是生存，更是博弈。现在棋局上多了几个棋子，而我要确保自己永远是执棋的人。
鬼哥，白天那个老邱又来了，说是有事找您。让他进来。我见到那个人了。你见到他了？进去了？进去了，谈了。他没杀我，也没轰我走，说明有戏。他是什么人？什么来路？不知道，我没见到他本人，只能隔着墙说话。但他有夜视设备，有远程武器，有充足的物资，这些是肯定的。他问了我很多关于周边势力的事，包你们。我照实说了。鬼哥，我给你个建议，别再惹他，惹不是。他如果想灭你们，他没动手，说明他不想多事。你们也别多事，才能活得久。他说的对，鬼哥，咱们认了吧。知道了，以后绕着那栋楼走。真正的挑战才刚刚开始。第一阶段生存，第二阶段博弈，第三阶段扩张。这只是开始。回来了，怎么样？见着了，没见人，隔着墙说话的，但他让我进去了，就这一点比野狗帮那帮人强得多。他愿意谈，愿意谈，但不轻易松口。我给了他周边势力的情报，他听了，问了些问题，最后让我走了，没给药，但也没拒绝。你觉得有戏吗？有戏，但他那种人，不见兔子不撒鹰，咱们得拿出点实实在在的东西，才能换回实实在在的药。什么实在东西？他知道咱们有短波电台，对接收到的外界信号很感兴趣。咱们可以把最近收到的一些信号内容整理出来，下次带给他。行，你整理。另外，带点咱们自己做的干菜，告诉他咱们是正经求生存的人。最近一周收到过3次比较清晰的信号，一次是自称国家应急广播的，重复播报，保持镇定，等待救援，但频率变了，声音弱了，估计发射站快没电了。还有一次是加密信号，频率稳，信号强，像是军用设备发的，内容听不懂，但感觉离咱们不远。不远，能判断具体方位吗？设备太简陋，只能大概判断在西北方向，可能50公里以内。如果真是军方，那如果是军方，也许是救援的前兆，但万一是某些势力的伪装呢？所以先不声张，这些信息下次去见内委可以透露给他，他脑子好使，说不定能分析出点什么。向阳集若有200多人，有电台，可保持联系，但需提防，人多消耗大，难保不打我主意。老邱，希望你能明白，我的规矩是等价交换。往前走20步，狗留在原地。带什么来了？这是我们最近一周收到的所有电台信号录音，还有一段加密的。任重基地，注意保暖。你好，国家应急广播。这个加密信号能定位吗？设备太简陋，大概在西北方向50公里内。
这是你的报酬，规矩不变。谢谢，这些药能救不少人。另外，北港市场那伙人往南边来了，他们可能盯上了野狗帮。知道了，你可以走了。鬼哥，咱们就这么认怂了？那小子就一个人，他有无人机，有叶世仪，你想死自己去，别拉上兄弟。够了，现在不是内讧的时候。那小子惹不起，去北边或东边，别在一棵树上吊死。鬼哥，外面来了一队人，北边来的，是北港市场的人，秃鹰亲自来了。北港市场是本地悍匪，人多装备好，早想吞并周边，这时来了。老鬼，老子今天不是来打架的，是来谈合作的。听说你被一个独狼给收拾了，不关你的事。怎么不关我的事儿？这一带都是我秃鹰的地盘，你老鬼要么归顺，要么滚。你凭什么？凭我手里有30条枪。你老白当过兵，也没法护住所有人吧？3天之内给我答复。鬼哥，咱们跟他们拼了！怎么拼？他们人多枪多，硬拼就是找死。要不投靠那个独狼，他那么厉害。他连见都不见我们，上次还差点杀了老白，有什么区别？如果非选一个，我选独狼，至少他是人，不是畜生。西北方向50公里，如果是军方，为什么不公开广播？是秘密任务，还是只剩自动发射器在循环？不能再等了，再等就饿死了。可是外面，北边那些人，上次看到他们路过，比那个张毅好说话。万一他们比张毅更狠呢？浩哥，这两个蠢货想干什么？想找死！把外人引进来，咱们都得遭殃。必须阻止他们，但不能打草惊蛇。已知，你的任务密切监视他们，记录一切可疑行为，尤其是与外界联系的方式。暂时不要惊动，让他们把线牵出来。明白？内部的老鼠想引外鬼，也好，正好借这个机会看看，还有多少觊觎我的鬼。来一个杀一个，来一对杀一双。你确定他们还会来？都过这么多天了。会来的，北边的人每隔几天就路过，把楼里的情况告诉他们，特别是张毅家，肯定能换吃的。可是，万一他们更狠呢？再狠能狠过饿死，拼一把还有活路。红布条果然是想联系北港市场。好，那就让你们清醒，我等着。予以咬钩，继续监视2人，不要干涉，让他们交易。我倒要看看北港派什么人来。收到。孙志超，谢谢你给我送来的这份大礼。既然你想引狼入室，
那我就让你看看这头狼是怎么被我打死的。说说什么情况？英哥，岳麓小区的人留的，楼里有人，对方活不下去，想来投靠。英哥，是那个独狼的地盘，野狗帮的人在那儿栽了跟头。如果咱们的人能混进去，搞到情报，听说那个独狼有不少存货，还有枪和无人机。传言而已，就算有，他一个人也双拳难敌4手。留下布条的人怎么联系？3天后同一时间地点会有人等咱们。好，3天后派几个机灵的去接头，先摸清情况，多少人，有什么装备，然后再做打算。3天，你真的要去？不去等死，只要把张毅的情况告诉他们，他们肯定愿意收留咱们。万一他们不管咱们了呢？那就再想办法，留这儿也是饿死。我观察过了，小心点儿，能成。我跟你一起去，2个人好说话。好，咱们一起。孙王计划3天后接头，出卖楼内情报。已知，3天后让他们去。你的任务：全程监视，记录对方特征、人数，确保不被发现。明白。一场风暴正在酝酿，希望我不会被卷进去。就是你们留的条子？是，我们想投靠你们，给口吃的，做什么都行。做什么都行。先说说楼里情况，那个张毅住哪儿？什么装备？20几户活人，张毅住25楼，防弹门有监控和枪，还有许浩帮他。情报收下了，等着吧，动手会联系你们。北港市场，4个人，刀和钢管，没看到枪。接头在东侧，说明他们习惯从那个方向行动。接头完成，他们大概率会侦查或强攻。加强警戒，防2人通敌。准备撤离预案至18楼避难层。收到，明白。25层，张毅住顶楼，门是防弹的，有远程武器，底下还有个叫许浩的帮他。手下多少人？几个，领头的叫许浩，其余都是小喽啰。强攻有几分把握？代价太大，只有一个入口，咱们是活板子。我建议智取。怎么个智取法？利用内鬼，让他们在楼内放火制造混乱，或者在单元门上做手脚，给咱们开门。只要门开了，冲进去，他就是瓮中之鳖。好主意，就这么办。今晚可能有行动，内部静默，所有人不得外出，无论多大动静，不得探头，保持通讯。敌袭，有埋伏！法脸呢？其他人呢？英哥，我们中埋伏了！一声巨响，强光，兄弟们就乱了。发脸直接被射倒，根本看不到人，只有箭从黑暗里射出来，那是鬼啊！放屁！什么鬼？肯定是人。英哥，那个张毅比想象的厉害，有远程，有炸药，他预判了我们，提前设伏，要么是有内鬼，要么他有远超咱们的侦察能力。 8个人出去死了3，
老子咽不下这口气。召集人去端了他老窝。不可冲动，不知体系贸然进攻，他现在防备森严，去就是送死。那你说怎么办？就这么认了？先收缩防线，摸清底细。这次太轻敌，下次让他尝尝苦头。总有一天，我要亲手宰了那个姓张的。8去5回，秃鹰大概率想强攻，但他有个谨慎的军师，短期内不敢来犯，但长期会积蓄力量。你的任务，今晚将孙王2人驱逐出楼，收缴其剩余物资，让他们自生自灭。浩哥，怎么个驱逐法？直接赶出去？不，让他们自己走。告诉他们，他们触怒了内卫。如果他们反抗呢？那就动武。他们饿了2天，没力气，赶出去就行。开门，是我，有事谈谈。许浩，什么事？3天前，你们在东边围栏外见了谁？说了什么？内卫已经知道了。2个选择，要么竖着出去，要么横着出去。我们走，自己走。我们去哪儿？去找北边的人，说不定会收留我们。背叛者就应该有这种下场。这些骗嘴。这就是规矩。3天了，想出什么办法没有？鹰哥，硬攻不可取，但我们可以用围的。那小子再厉害，也只有1个人。咱们人多，分成几队，轮流在他楼外放冷枪，制造噪音，耗也能耗死他。耗，咱们的弹药和粮食也耗不起。不用真打，就是骚扰。晚上放几枪，白天在远处晃一晃，让他精神紧张。时间长了，他要么崩溃，要么被迫出来。到时候咱们以逸待劳。行，就这么办。挑几个枪法好的兄弟，分成3组，轮流去。记住，不许靠近那栋楼，只在外围放冷枪，打完就跑。另外，鹰哥，那2个内鬼被赶出来了，这2天一直在咱们外围转悠，想求收留，要不要？那2个废物还有脸来？让他们滚远点。不过可以利用一下，把他们安排在营地外围当眼睛，给口剩饭吊着。万一那小子派人出来，他们还能报个信儿。鹰哥开恩，赏你们的，以后就在这儿待着，看到任何陌生人靠近，立刻大声喊，喊1次赏1顿饭，明白？明白，明白。谢谢鹰哥，谢谢。咱们就这么等死？等死也比冻死强，至少现在有口吃的，说不定以后还有机会。他们不知道，自己已经成了棋盘上最微不足道的弃子。鬼哥，不能再犹豫了，秃鹰那王八蛋迟早会对咱们动手，与其等死，不如先下手为强。先下手？拿什么先下手？咱们的人加上狗，也打不过他们30多条枪，硬拼就是找死。那你说怎么办？鬼哥，我上次提的那也许时候了。那个独狼虽然不好惹，但他讲规矩，如果咱们能投靠他，至少比被秃鹰吞了强。投靠他？他连见都不愿见我们，凭什么收留？凭咱们有价值，咱们有狗，有熟悉周边秃一行的人，说明了这几个人跟着他，至少比跟着秃鹰安全。老子才不去给人当孙子，当孙子总比当死人强。老白，你脑子好使，你说咱们怎么跟他接触？我去，我一个人去，不带武器，不带狗，光明正大去他楼下喊话，就像那个老邱一样。如果他愿意见，咱们就有机会；如果他不愿见，至少不会杀我。好，你去试试，小心点。野狗帮的人来干什么？我叫老白，野狗帮的，我想跟你谈谈，不是打架，是谈合作。合作？你们野狗帮3番2次骚扰我，现在想合作？那是老鬼之前的决定，现在情况变了，
秃鹰盯上了我们，也盯上了你。我们不想当他的狗，更不想跟你为敌。我们想找一个能活下来的靠山。往前走20步，让其他人看到。如果有埋伏，你知道后果。说吧，你们野狗帮能拿出什么合作的资本？我们有12个人，6条训练过的狗，我们熟悉方圆20里的地形，知道哪里能藏，哪里能走，还有来射线侦察。如果你愿意收留我们，我们可以为你做任何事，放哨，甚至替你挡子弹。听起来不错，但问题是我凭什么相信你们？你们之前可是我的敌人。因为我们没有选择，秃鹰要吞了我们，而你至少你讲规矩。我们从你的行事方式能看出来，你不滥杀无辜，不主动招扰人，只防守反击，跟着你至少能活。你们的老大老鬼愿意接受我的规矩吗？只要你愿意收留，他愿意。我的规矩很简单：第一，绝对服从；第二，不许抢劫、杀人、内斗；第三，所有物资统一分配，不许私藏；第四，未经允许不得靠近我这栋楼的核心区域；第五，如果有背叛行为，死。这些我可以代表老鬼答应。那好，你们暂时还住在原处，但必须做到以下几点：第一，每天派人到西侧栅栏外汇报北港市场动向；第二，遇到任何可疑情况，第一时间通过我指定的方式报告；第三，管好你们的人，不许惹事；第四，我会派人去检查你们的营地，清点人数和物资。明白。什么时候开始？现在。回去告诉老鬼，这是你们唯一的机会。如果让我发现你们耍花样，下场比秃鹰更惨。我会的，谢谢。既然那位愿意收留，咱们就按他说的做。从今天起，咱们不再是野狗帮，而是就叫西区护卫队吧。老白，你负责跟他联络；黑熊，你管好人和狗，不许惹事；刀姐，你负责清点物资，明天他派人来检查。改名有啥用？改名有用，名字一变，心态就变。咱们不再是土匪，是正规军了。张毅，希望你真能护住我们。12个人，6条狗，如果真心归顺，确实是一股不错的力量，可以用来牵制北港市场，也可以充当外围防线。张毅，野狗团队的任务，明日派营地清点人数和物资，建立初步报告。许浩，收到。派谁去？你跟班 A 去，带上几包饼干作为见面礼，记住保持警惕，但不要摆架子。他们是新来的，需要安抚，也需要立威。浩哥，万一他们翻脸？不会的，他们比咱们更清楚，现在除了那位，没人能救他们。咱们去就是代表那位，只要态度端正，他们不敢怎么样。浩哥，你以后是不是就是那位的大总管了？什么大总管，就是跑腿的。但只要跑得好，咱们就能活下去，甚至活得比别人好。魅惑工作か。旧籍にさせないつもりか。甘いな。是。
骚扰战术，那就让你们付出点代价。又是他，又是那个姓张的。鹰哥，看来骚扰战术不行。他有夜视装备，有远程武器，咱们的人就是活靶子，得想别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你说。我有个想法，既然硬的啃不动，咱们就来分化。野狗帮不是一直想投靠他吗？咱们可以假装也投靠，派人混进去，从内部瓦解，或者利用那个老邱，从他身上下手。老邱，那个向阳集的人。对，他既然能跟张毅搭上线，说明张毅信任他。如果咱们能控制老邱，或者通过他传递假情报，说不定能成。这主意倒是不错。那个老邱现在在哪儿？应该在向阳集。我会派人去盯他的行踪，只要他离开向阳集，咱们就有机会。许兄弟，欢迎！以后咱们就是一家人了。鬼哥客气，我带了些东西，算是那位的见面礼。那位说了，以后你们每天派人去西侧栅栏外报告北港市场的动向。另外，如果有紧急情况，可以通过这个联系。拉响后，那位会派人支援。明白，请转告那位，我们一定守规矩。西区护卫队12人偏下，但忠诚度初步收集，牵制骚扰等任务。静者漠视，静者来之不易的平衡。什么狗屁规矩，老子打劫惯了，现在连放个屁都要打报告。黑熊，别犯浑，那位能收留咱们已经是天大的运气。你不想活，别拉着大家。老白，你他妈成狗腿子了！够了，黑熊，你要是觉委屈，现在就可以滚，但记住，滚出去之后，秃鹰的人会怎么对你，你自己清楚。鬼哥，黑熊这个脾气迟早惹祸。我知道，但现在正是用人的时候，先忍忍，等站稳了脚跟，再慢慢调教。秃鹰不是善罢甘休的人，他在憋大招。果然，秃鹰把目标转向了向阳集，或者说转向了老邱。鹰哥，盯梢的人回来了。老邱这2天一直在向阳集，没出来，但咱们的人已经摸清了他出入的规律。每隔3、4天，他会单独外出一次，往岳麓小区方向去。单独外出，好机会！下次他出来，半路截住他，逼他带咱们进去，或者让他传递假消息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但得小心。那小子是侦察兵出身，警觉性高，最好选在他返程的时候，体力消耗大，防备松懈。行，你来安排，记住要活的，咱们需要他这张通行证。鹰哥放心，保证办妥。老邱，别躲了，看到你了，鹰哥请你去做客，乖乖跟我们走，免得受苦。别动，这就对了嘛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走吧，鹰哥等着呢。喵的，那狗跑了！他去报信儿了。别管那条狗，快把它带走！
老邱被抓了，这狗是来求援的。还有机会在他们进营地前截住。待在这儿，别出声。有埋伏！快带他走！哇！别动。谢谢，我就知道他会去找你。先别说话，撤。他们盯上我了，想利用我接近你。我猜下一步他们可能要逼我传递假消息，或者直接带他们进来。我知道，所以我们得将计就计。你被抓又逃脱，秃鹰不会善罢甘休，接下来他会更疯狂。但这也给了我们机会。他现在知道你会来我这儿，下次他可能会派人伪装成你，或者利用你传递假信息。那怎么办？让他来，我会让他知道什么叫请君入瓮。废物，全是废物，5个人抓1个都抓不住。鹰哥，那个张毅比我们想象的更厉害，他居然能在那么短的时间内赶到现场，说明他随时准备着。而且他的狗，那条狗是训练有素的军犬，会报信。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怎么办？现在我们只能硬来了，召集所有人准备强攻。但这次不直接攻他的楼，而是围点打援，先攻野狗帮。野狗帮现在是他的人，他不可能见死不救。只要他出来，咱们就……好主意，先拿野狗帮开刀。老白，外面有人盯梢，我出去巡逻的时候看到的。北边那片废墟里藏着人，鬼鬼祟祟的。秃鹰的人，他们想干什么？盯上咱们了，可能想先拿咱们开刀，逼那位出来。那正好，老子早就想跟他们干一架了。干一架？你知道他们有多少人？30多条枪，你拿什么干？立刻给那位传消息，就说北港市场可能要对我们动手，请他指示。围点打救，想引我出去，不错的主意。可惜我不会让你们如愿。按兵不动，加强防御。如果他们来攻，尽量拖延，不要硬拼。我会在关键时刻出手。野狗帮可能被袭，你推队的特生准备的报告，许浩家在18楼的控室单元可以临时安置。来吧，秃鹰，让我看看你这只鹰到底有多大本事。哼哼，老鬼，出来说话！今天老子给你2条路，要么投降，以后跟着我干；要么今晚就是你的死期。那位怎么说？让我们尽量拖延，他会出手。秃鹰，你他妈做梦！我们现在是有主的人，你惹不起。有主的人，哈哈哈哈哈！那个缩在楼里不敢出来的胆小鬼，好，老子今天就让你看看谁惹不起。
隐蔽，快隐蔽！反击！秃鹰，这只是开始。鬼哥，这一仗打得痛快，那帮孙子丢了8具尸体，还扔了好几把枪，咱们发了。鬼哥，这些人不是秃鹰的全部，死的这些大多是外围的喽啰，核心成员一个都没见。秃鹰军师还有那几个枪法好的都跑了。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，经此一役，秃鹰元气大伤，短时间内不敢再来，但等他缓过劲儿来，肯定会报复。咱们得抓紧时间加固营地，提升实力。做得不错，战利品自行分配，加强警戒。3天后送药品和粮食作为奖励。元气大伤，但还没死心。接下来你们会怎么做？8个人，咱们折了8个人，还有5把枪。鹰哥，现在不是冲动的时候，硬拼只会损失更大。那你说怎么办？就这么认了？不认，但得从长计议。我听说东边有个黑水镇，人数不比咱们少，如果能联手，派人去黑水镇，多个朋友，少个敌人。好，我这就安排。北港市场的人盯上你了，以后你还敢去岳麓小区吗？去。那位救了我的命，而且他手里有药，咱们需要。太好了，够用一阵子了。那位还说了，以后咱们可以定期用情报换药品。另外，他让我转告你，如果向阳集愿意跟他合作，他可以提供一些基础物资，条件是：1. 不许打他楼的主意；2. 如果北港市场来犯，咱们要站在他这边；3. 咱们的人可以偶尔去他那边打工换粮。可以，如果他能解决北港市场，咱们就死心塌地跟着他。找援兵，黑水镇又是什么来路？北港市场派人向东进黑水镇，可能是找援兵。你那边有黑水镇的情报吗？首领外号九哥，手下约20人，有枪有刀，专门打劫过路的幸存者。如果他们联手，麻烦就大了。密切关注动向，有任何异常立刻报告。九哥可能住在2层小楼，弹药库疑似在加油站地下室里，放哨点有3个，轮流换班。如果秃鹰真跟他们联手，必须优先端掉这个弹药库。九哥说，战利品他要分一半，装备也要一半。他右口倒不小。咱们急需援兵，先答应，等打下张毅，东西怎么分，咱们说了算。行，让他尽快派人过来。这次得吸取教训，他有无人机，咱们得把他的眼睛打掉，或者用烟熏。只要找到通风口，往里灌烟，逼他出来。果然要联手，想用烟熏通风口，
过滤装置已启动，检测到有害气体，会立刻关闭并切换到内部循环模式。门是防弹的，但如果他们用火攻，长时间炙烤，门体也会受损。最高警戒，老鬼不得有任何行动。老邱，以免打草惊蛇。有刺客！老大被杀了！黑水镇方向有火光和枪声，是您吗？斩首完成，加强警戒。九哥死了，咱们得给他报仇，肯定是对面那个张毅干的。报仇？拿什么报？咱们连他长什么样都不知道，而且秃鹰那边还等着咱们去联手呢。现在九哥死了，联手的事怎么办？我提议散伙，各走各的，谁也别管谁。废物，全是废物！那个张毅他到底还是不是人？鹰哥，现在咱们孤立无援，实力已经逆转，我建议暂时撤退。撤退？撤到哪儿去？往北撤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等缓过劲儿来，再想办法。撤吧，带上能带的，今晚就走。北港市场已撤，危机暂解，保持警戒。老白，那位上次说3天后送药和粮食，今天正好第3天吧？那位说3天就是3天，咱们现在有枪有粮，自己也能活。自己活？没有那位，咱们早被秃鹰灭了。老子虽然粗人，但这个道理还是懂的。你倒是长进了，老子只是想死，跟着那位能活，那就跟着呗。鬼哥，外面来了个人，说是那位的使者。许兄弟辛苦了，快进来暖和。这是那位给你们的奖励，药品省着用，粮食省着吃。以后每个月会定期供应一些基础物资，条件是你们必须保持警惕，随时准备应对突发情况。明白，请转告那位，我们一定守好这片区域，绝不辜负他的信任。警别图位置放哨，看到任何可疑动静，立刻通过信号弹报告。具体轮班安排你们自己定。做得不错，西区护卫队目前可仍需观察。黑熊这个人虽然粗鲁，但脑子不拔蛋。明白。那向阳集那边需要我去吗？不用，老邱回来，他那边。涛哥，咱们现在是不是也算高层了？高层就是跑腿的，但跑得好就能活。记住，别飘，别飘才能活得久。这玩意儿我看不懂，你觉得是什么意思？我怀疑是军事坐标，如果真是，那说明这附近可能有军方的人，或者至少是军方的自动发射器。如果能破解坐标，说不定能找到他们的位置。那个张毅，他懂这个吗？他肯定懂，他那边设备比咱们先进多了。我建议把这份电码带给他，让他看看。好，你尽快去。
不知道那边是一片废弃的矿区，末世前就没人了。难道真有军方的人藏在那边？我需要确认，你回去吧，保持警戒。如果有新信号，立刻告诉我。这次的情报很有价值，这是你的报酬。谢谢，我会继续监听。不管那边是什么，先看看再说。理论航程50公里，足够了。到了。军方，真的还有军方存在？他们藏在矿区干什么？提高最高警戒级别，发现。站住！什么人？我叫李正，原北方战区侦察连的，想找个地方歇脚，换点吃的，没有恶意。你说你是北方战区的，怎么证明？这是我的军官证，虽然末世了，这东西也没什么用，但至少证明我没撒谎。跑到这里，你们部队呢？没了。我们一路往南走，想找幸存者基地，结果在路上都折得打，最后就剩我一个了。那你现在想干什么？找个地方安顿下来，活下去。如果能找到组织就归队，如果找不到就自己活。我听说这附近有幸存者，就过来看看。你对我们这边了解多少？不多，只知道你们带去过有个营地，人不少，还听说西边人一伙了立会者。我们这里收留可以，但得守规矩。你当过兵，应该明白纪律的重要性。如果想留下，就得听我的，这是自然。多谢收留。北方军区侦察连的上尉，如果是真的，那他带来的是外界的信息，也可能是麻烦。军方的人会不会想收编这里的幸存者？会不会跟那个矿洞有关系？密切观察，不要打草惊蛇，试探他对矿洞的了解。李兄弟，你一路走过来，有没有经过北边那个废弃矿区？没有，我绕开了。那种地方末世前就荒了，现在更不可能有人。怎么了？就是之前我们收到过那边的信号，有点好奇。信号？可能是自动发射器吧。别管那些，活下去才是正经。他肯定知道些什么。你那边情况怎么样？一切正常。说到矿区的时候，他下意识动作不对，肯定知道些什么。是那边跑出来的，还是派来侦察的？威胁等级未知，但需高度警惕。对李正保持最高级别监视，如有异动，可先斩后奏，但不要轻易动手，先摸清他的底细。明天要给无人机换电池。棋局新张，但我的底牌永远比对手多。
辛苦了，这是今天的巡逻排班表。李兄弟，在这住的还习惯吗？习惯，比野外强多了。多谢你们收留。你之前在部队执行过什么任务？打过仗吗？侦察兵不打正面仗，就是到处跑，边境巡逻、山里拉练，没什么特别的。你们部队有没有什么特殊的通讯设备，比如加密电台之类的？有，但那是通讯兵的活儿，我不太懂。情况就是这样。不靠近电台室，却知道加密电台，向西北方向张望，正是矿区方路。睡觉不脱靴，随时准备跑路。这个李正绝对不是普通幸存者，他就是矿区出来的眼睛。继续监视，但不要惊动他。如果有机会，可以试探他是否愿意跟我见面。就说这片区域的话事人想见他。李兄弟，其实我们这边真正说了算的，不是我，也不是老郑，是西边岳麓小区的一位高人，他叫张毅，很厉害。他听说你是部队出来的，想见见你。李正，北方军区侦察连上尉。是我。你就是张毅。我想知道你从哪儿来，矿区那边藏着什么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别装了，击落他的人穿着和你一样的军大衣。看来我小看你了。那是我的敌人。敌人，说清楚。我们连队确实在野外拉练时遭遇极寒风暴，死伤大半，剩下的人往南撤。路上又遭遇了一伙暴徒，打了一仗，最后我和另外3个战友活了下来，找到一个废弃矿区藏身。但那个矿区里还有另一伙人，他们也是人类，但已经疯了。他们的长官末世前是矿区警卫队队长，极寒后带着几10个矿工和家属占领了那里，自称矿区组织。他们表面上是互助组织，实际上就是军阀，强迫所有人为他们干活，稍有反抗就杀。我们几个本想投靠他们，结果他们想缴我们的械，把我们当奴隶使。我们逃了出来，但2个战友在逃跑时被打死了，另一个和我跑散了，估计也凶多吉少。你逃出来后，为什么来向阳集？因为我需要帮手。矿区那边少说还有50-60号人，有枪有刀，还有从矿上弄来的炸药，我一个人打不回去，但我想救出可能还活着的战友。听说这附近有能人，我就来碰碰运气。你想让我帮你？不是帮我，是帮你自己。矿区那帮人迟早会发现这片区域有幸存者，到时候他们就会像蝗虫一样扑过来。与其等他们来，不如先下手为强。你我联手，我有矿区内部的情报，你有装备和人力，可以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我需要证据，证明你可以信任。可以，我带你去矿区外围侦查，让你亲眼看到他们的布防。如果你觉得可行，我们再谈合作。李正可信。你提供的情报基本属实，矿区那边确实是个威胁。现在说说你的具体计划。矿区最麻烦的是那个反无人机干扰器，必须优先打掉。它安装在哨卡旁边的塔楼上，有一个专人看守。如果能先干掉那个看守，摧毁干扰器，你的无人机就能自由侦察，甚至可以进行空中袭击。然后呢？然后我需要几个人配合我从后山矿洞入口潜入。那个入口废弃多年，但我知道怎么进去。一旦潜入，我可以炸掉他们的弹药库，制造混乱。趁乱，你的人从正面进攻，
内外夹击，一战可定。计划我原则上同意，但丑话说在前，如果你敢耍花样，我会让你死得比矿区那些人更惨。我以人的荣誉发誓，绝无二心。我只想救出可能还活着的队友，报仇雪恨。第一阶段，李正带领老白和黑熊从后山矿洞潜入，目标是炸毁弹药库和干掉干扰器。看守老白负责侦查，黑熊负责爆破。第二阶段，老鬼带领西区护卫队所有人在矿区正面制造动静，吸引主力注意力。第三阶段，张毅用无人机携带燃烧弹，在混乱中精准打击首领猪猪和关键目标。第四阶段，一旦内部爆炸发生，正面部队趁机冲入，内外夹击，彻底瓦解矿区势力。老子早就想干一票大的了。炸药哪儿来的炸药？矿区就有，我们潜入后可以从他们仓库里拿。潜入路线你熟悉吗？有没有陷阱？熟悉，我在矿区待过几天，知道后山那条废弃矿洞的入口，不过里面黑，需要照明设备。照明不是问题，那位的装备肯定够用，关键是你们得活着出来。放心，老子命硬。你留在楼内，负责监控全局。一旦我们得手，立刻通过通讯器通知所有人撤退路线。如果出现意外，优先保命。明白。您小心。矿区，希望你们别让我失望。仓库就在前面，里面有炸药，看守在塔楼上，干掉它，干扰器就废了。我去，你们去拿炸药。别杀我！兄弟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给他止疼吧。俘虏先关起来，审问后再决定处置。武器弹药清点入库，有用的物资全部带走，天黑前撤离。明白。兄弟，人死不能复生，至少你给他们报仇了。他们跟我出生入死，最后却死在这鬼地方。我答应过带他们回家，结果末世里能活着就是赚了。走吧，那边在清点战利品，你得去看着，别让人私藏。清点结果如何？缴获各类枪支15把，弹药约500发，炸药3箱，雷管1箱，粮食够20人吃1个月，还有一批御寒衣物、药品、工具。俘虏23人，其中妇女儿童7个，其余都是武装人员。俘虏怎么处理？审过了，大部分是原来矿工和家属被胁迫的，核心成员死了大半，剩下的几个头目关着，等您发落。你觉得呢？为首的那几个手上都有血债，杀；其余的愿意留下的可以收编，不愿意的给点粮食放走。但放走的人要警告他们，敢回来报复，下场一样。就这么办。老鬼，你来执行。黑熊，你带人加固营地，这里以后可以作为我们的前哨站。
你们不得好死！我们老大不会放过你们的！你们老大那个胖子已经烧成灰了，下辈子投胎记得别当恶人。愿意留下的站左边，愿意走的站右边。每人领3天口粮，然后滚蛋！记住，赶回来报复。这些人就是下场。谢谢。从今天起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北区前哨站。规矩和西区一样，服从命令，不许抢劫内斗，物资统一分配，有功者赏，背叛者死。李正负责军事训练和防御，老鬼负责日常管理，老白负责情报和巡逻。有什么问题找他们反映。现在所有人按身高排成3排，我要亲自登记每个人的特长和身体状况。有当过兵的、会开枪的、懂机械的，站前排。北区已经拿下，但这里离咱们的大本营太远，补给是个问题。李正，你对这一带熟悉，有什么建议？矿区后山有一条小路，可以绕开北港市场原来的地盘，直通咱们西区，路程缩短一半。但那条路需要清理，有些地方可能塌方了。我带人去探路，顺便设几个补给点。可以。老白，你继续负责情报，留意北边和东边有没有新的势力出现。向阳脊那边也要保持联系。明白。另外，俘虏里有没有可用的人才？有几个原来矿上的技工，懂机械和爆破，可以留着。还有2个女的，会基本的医护知识，可以培训一下当卫生员。好，物尽其用。明天开始，李正负责训练民兵，老鬼整顿营地，老白出去侦查。半个月后，我要看到这里变成一个真正的要塞。张毅真是言而有信，有了这些，咱们能撑过这个冬天了。他还让我转告你，北区已经拿下，现在咱们的势力连成一片。他邀请你派几个人去矿区参观，以后有事儿可以互相支援。好，我派2个信得过的人跟你去，顺便咱们这边有几个年轻人想投奔他，你看行吗？投奔？为什么？年轻人嘛，觉得跟着他更有前途。我没拦着，反正都是自己人。李教官，那是炊烟吗？可能是，距离太远，看不清。记下方位，回去报告。那个方向以前是什么地方？再往北50里有个小镇，叫北河镇。末世前有几百户人家，现在不知道什么情况。50里不算太远，如果有势力，迟早会发现我们。先派无人机侦察一下，但不要惊动他们。无人机操作你学的怎么样了？基本掌握了，给我1天时间，我可以去侦查。好，明天晚上你用无人机去看看，如果有发现，立刻回报。记住，安全第一，不要冒险。看到了吗？规模不小，要不要靠近点？不用，保持距离，别被发现。记录下他们的布局和活动规律，然后返航。北河镇，你们是什么人？朋友还是敌人？别开枪！我是北河镇派来的使者，想见你们管事的人。你一个人？就我一个。我们镇长想跟你们谈谈。我叫老孙，北河镇副镇长。我们镇长听说这边出了个能人，灭了一伙暴徒，还收编了矿区的人，特意派我来拜访。你们北河镇什么来路？末世前就是个普通小镇，极寒后活下来200多人，抱团取暖。我们镇长姓周，末世前是镇上的干部，有点组织能力。
我们不是强盗，只是想过日子。那你们找我干什么？合作。这一片就咱们两股像样的势力，与其互相防备，不如互通有无。我们那边有井，有少量耕地，还养了些牲畜。你们这边有矿区，有武器，咱们可以交换物资，互相支援。合作可以，但得先约法3章。第一，双方地盘互不侵犯；第二，人员往来必须登记，不得私自越界；第三，如果一方遇到外敌，另一方可以支援，但支援条件事先商量。合理，我们镇长也是这个意思。那具体的物资交换，你们需要什么？药品、武器、弹药，还有燃料。我们可以提供粮食、兽皮，还有劳动力。可以，第一批交易，你们用粮食换药品，3天后派人带样品来，验货后成交。回去告诉你们镇长，我这个人讲规矩，但更讲信用。只要你们守规矩，我们就是朋友。如果有人想耍花样，矿区那些人的下场，你们应该听说了。放心，我们只想活下去，不想打仗。就这么信任他们？是试探。如果他们有异心，第一次交易就会暴露。现在看起来，至少他们愿意守规矩。那下一步呢？稳住北区，发展实力。矿区这边可以作为前哨，也可以作为训练基地。你负责把民兵练起来，老鬼负责防御，老白继续侦查。向阳集那边也要保持联系。明白。这里是希望基地，位于原省会城市东南方向50里，有完善的生活设施和医疗条件，欢迎幸存者加入。重复。希望基地，那是官方组织的吗？不知道，但听起来规模不小。要不要告诉张毅？当然要，这事儿咱们做不了主。继续监听，记录所有信息，暂时不要回应，也不要外传，我会想办法核实。李兄弟，我们镇长想请张先生去北河镇坐坐，当面聊聊，不是什么正式场合，就是认识认识，喝杯酒。喝酒？这末世里酒比命贵，你们镇长想干什么？别误会，就是交个朋友。我们镇长说，既然是邻居，总得见个面才像话。张先生要是担心安全，可以在我们镇外见面，我们搭个棚子，双方都不带武器。我回去转告张先生，成不成由他决。您觉得是陷阱吗？有可能，但不一定是。北河镇200多人。如果想对付我，没必要搞这么复杂。他们可能真是想建立稳定的合作关系。那您去吗？去，但得做好准备。让他们把会面地点定在两方中间的位置，双方各带不超过3个人，都不带武器。我会安排无人机全程监控，一旦有异动，立刻撤退。明白。那我陪您去。不，你留在前哨站，万一出事，你是接应。让老白陪我去，他当过侦察兵，反应快。最后的底牌。张先生，久仰久仰，多谢赏光。周镇长客气。张先生，咱们开门见山，我请你来，一是想认识认识，二是有些事儿想商量。请说。我们北河镇虽然人多，但缺的东西也多，药品、武器、弹药都是硬通货。你们那边有矿区的资源，有能打的人，咱们如果能长期合作，对双方都有好处。合作可以，但得有个规矩。我这个人最怕麻烦。那是自然。我提议，咱们划定一个共同区域，在这个区域里，双方人员可以自由往来、交易，甚至联姻。出了这个区域，各管各的。遇到外敌，咱们可以商量着一起打。可以，但共同区域不能太大，就从咱们现在坐的地方往两边各延伸5里。5里之外，各归各管。至于外敌，如果是小股骚扰，各自解决；如果是大规模进攻，必须提前通报，商量对策。好，张先生快人快语，就这么定了。
那片废墟原来是几个村子，现在没人了，可以作为咱们的补给点，也可以设个临时哨所。老白人，北河镇的人会同意吗？共同区域谁都可以用，但咱们得先站着，免得他们先动手。周镇长，那个张毅，咱们才见过一面，就这么信任他？不是信任，是利益。他需要咱们的粮食，咱们需要他的药品。至于信任，慢慢建立。只要他守规矩，咱们也守规矩，这关系就能维持。他手下那帮人原来可是野狗帮的强盗，万一他们翻脸，所以才要划定共同区域，互相监督，派人盯紧点，但别惹事儿。咱们的目标是活下去，不是打仗。老周这个人是个务实派，但他手下不一定都服他。合作初期得给他们一点甜头，让他们看到好处。明天派人给北河镇送点见面礼，就说庆祝合作顺利，同时摸清他们那边谁说了算，谁有异心。哎，去透透气。那边是什么人？他是俘虏，北边来的一伙暴徒想抢我们，被我们抓住了，关着等他们的人来赎。那个老郑看我的眼神不对劲，不是敌意，是评估，好像在估算我们的实力。评估？难道他们想动手？不好说，但我觉得老周可能控制不住这个老郑，那人身上有股杀气，不像普通民兵。继续观察，下次交易换我去，我倒要看看那个老郑是什么路数。那个张毅手下不过几十号人，却占了那么大一片地方，咱们有200多人，凭什么要跟他平起平坐？郑哥，您的意思是？老周太软了，只知道合作合作，这末世拳头才是用道理。咱们先摸清他们的底细，等机会成熟，一举拿下。到时候不光他们的地盘，连他们的物资都是咱们的。可张毅那边有无人机，有远程武器。无人机？那玩意儿老子也有办法对付，等着瞧吧。老郑这个人有问题。下次交易，你带几个机灵的人去，重点观察老郑的一举一动。如果发现他有异常，立刻报告，不要打草惊蛇。老白兄弟，辛苦了。这天寒地冻的，要不进去喝口热水？不了，还得巡逻，改天吧。那行，改天我请你喝酒，咱们兄弟多亲近亲近。老郑，你想当北河镇的鹰派，想吞掉我的地盘，那好，我就等着你出招。从明天起，派无人机重点监控老郑，记录他的一举一动，见过谁，说过什么话，我要知道他到底想干什么。
老郑在跟外面的人联系，是谁？其他势力的人，还是……如果老郑真跟外人勾结，那北河镇就是个火药桶，咱们得提前做好准备。张先生的意思是，先不声张，继续监控，同时加强咱们这边的防御，万一有事，能顶住第一波。怕什么？他们敢来，老子就敢打。不是怕，是策略。敌不动，我不动，等他们露出马脚，再一击毙命。李正有问题，还是有人在模仿栽赃？40分钟，从北区前哨站到北河镇外围，往返刚好需要这么长时间。如果李正用了雪地摩托，甚至可以更快。李教官，昨晚睡得怎么样？看你有点黑眼圈。还行，就是最近事儿多，睡得晚。你们侦查组最近有什么发现？北河镇那边，老郑最近活动频繁，好像在召集亲信开会。张先生让我们继续盯着，盯紧点儿，那个人不简单。来自张毅密令，暗中观察李正，不要打草惊蛇。一个真正的内鬼，会表现得比任何人都正常。李正，你到底是谁？是矿区那边派来的卧底，还是北河镇的人？或者有更大的背景？那个李正已经答应配合我们，3天后他们会有一批物资从矿区运往岳麓小区，走的是西线那条小路。咱们在半路设伏，抢下这批物资。李正会故意调开巡逻队，给咱们创造机会。郑哥，那个李正可信吗？万一他是张毅派来的卧底？放心，他跟我们是一条线上的。他本来就是矿区那边的人，只是假意投靠张毅。现在矿区被灭，他心里恨着呢。这次合作既能报仇，又能分到物资，他何乐不为？那抢了物资之后呢？之后就撕破脸，跟张毅明着干。咱们有200多人，怕他一个独狼，只要拿下他的地盘，这方圆百里就是咱们说了算。李正是内鬼，3天后西线有埋伏，信不信由你。誰かが助けてくれたのか、それとも誰かが私を使って人を殺したいのか。怎么突然改路线了？不知道，张先生的命令，可能是觉得西线不安全吧。那行，我守家，你们路上小心。郑哥，不对啊，怎么没人？不对，上当了！李正那个废物肯定暴露了，撤！老郑，放下武器投降，否则格杀勿论！别开枪，我投降！你们怎么知道的？有人给我们报信。至于是谁，你没资格知道。你早就怀疑我了。从你第一次来，我就没完全相信你，但真正让我确定的是老郑的人头。他说是你配合他们设伏，我本来想，万一你是被冤枉的呢，所以派人跟踪你3天。结果呢，你半夜偷偷溜出去，想给他们报信改期。可惜，我的人比你快一步。张毅，你果然厉害。
我认栽。但你不想知道我到底是谁的人吗？矿区那边的余孽，还是北河镇的卧底？都不是，我是希望基地的人。我们早就注意到你了，派我来摸底。本来想把你收编过去，结果你自己发展的比我们想象的快。老郑是我们发展的外围，想利用他牵制你，结果也被你识破了。别想了，你斗不过我们的。我们有2000人，有军队编制，有装甲车。你现在放了我，跟我回去，还能混个一官半职。否则，清理干净这件事，谁也不许外传。是善意还是恶意？如果是善意，为什么要派卧底？如果是恶意，为什么不动手？希望基地派卧底，他们想干什么？不知道，但张毅让我查，咱们得行动起来。从明天开始，加强对周边可疑人员的排查。另外，电台那边我会24小时监听，看能不能捕捉到他们的内部通信。好，你去办。另外，通知咱们的人，最近别乱跑，小心被人盯上。老郑勾结外人，想抢张毅的东西，结果全军覆没，这是他自己找死，怨不得别人。从现在起，民兵队由老陈暂时接管，咱们继续跟张毅合作。谁再敢动歪心思，老郑就是下场。情况你们都知道了。现在有个叫希望基地的大势力盯上了咱们，他们有2000人，有装甲车，有军队。如果他们要动手，咱们挡不住。那怎么办？等死？不等死，但也不硬拼。第一，加强防御，所有据点24小时警戒。第二，减少外出活动，物资运输改在夜间，走隐蔽路线。第三，继续收集情报，摸清他们的底细。第四，做好最坏的打算，万一守不住，咱们有撤退路线。2000人，我有100亿物资，耗也能耗死你们。收到一段新的广播，频率和之前一样，但内容变了。播放了3次，你听听。希望基地通告周边幸存者，近期将组织联合搜救行动。所有愿意接受收编的幸存者，请在听到广播后，于指定时间前往坐标点集合。联合搜救行动将于15之后开始。看来一切都在按计划进行。你怎么看？我觉得是试探，先派卧底摸底失败了，就改用阳谋，不去当咱们有敌意来打，去了就落入圈套。那张毅那边什么意思？他还没回复，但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不会去，也不会让咱们去。万一他们真的来呢？2000人，装甲车，咱们能挡住吗？挡不住螳臂当军，但张毅可能有别的办法。周镇长，这是个机会啊！不用再在这冰天雪地里等死了。万一是陷阱呢？老郑的下场还没看够。广播里说的是联合搜救。
不是强制收编，也许真是官方的，但不能轻信。先派人去坐标点探虚实，是真的再决定。谁去？我亲自去，带几个机灵的伪装一下，发现不对，立刻撤。广播都听到了，这是试探，也是前奏。不去是抗命，去了可能被控制。那怎么办？打是打不过的，可以派人探虚实，像北河镇那样。老周已经决定亲自去了，咱们也可以混进去。派去的人必须可靠。老白，你去，带上微信设备，摸清底细。明白。我呢？我也想去。你太显眼，容易暴露，留在北区守家。一路小心。只有10几个。2000人，这规模比预想的还大。真要打，我这点人就是炮灰。制服统一，步伐一致，是正规军。你们是哪个方向的？有多少人？北河镇的，有200多人。听说有救援，来看看。200多，太好了！我们就是收容幸存者的。你们有组织吗？首领是谁？我就是镇长。只要真的是救援，我们愿意接受。放心，我们绝对正规，有医疗，有食物，保证比你们现在过得好。这鬼天气。300人以上，先遣队。医疗、食物不急于动武，两手准备吗？顺从者收编，反抗者绞杀。如果老周他被扣留，那就是个巨大的陷阱。看起来像是真的，但越是这样，我越不放心。那咱们怎么办？等，末世里哪有这种好事？如果是图谋不轨，咱们得想办法跑。上车吧，去本部安顿好了，再通知家人。去本部安顿？为什么被送走的人一个都没回来过？有去无回，这是分批押送，一旦进了他们的基地，就是案板上的肉，由不得你了。老白，想办法提醒老周，他愿意跑就悄悄带出来，不愿跑那是他的命，随他去。明白。老邱，告诉向阳集所有人，不许去那个坐标点，私自去者
后果自负。快醒醒，连夜跑！在那边抓住他们，好了直接击毙！老周已撤，我暴露了，请求接应。收到，尽快脱离接触，我会派无人机接应。打着救援的幌子抓奴隶，李正是他们的人，这基地根上就烂了。D，锁定敌对目标。所有人听令，希望基地正式列为敌对势力，禁止靠近坐标点，发现越界者先警告。不听，则击毙。那不是救援，是陷阱。送走的人一个都没回来。如果不是有人报信儿，我也死在那儿了。报信儿的人是谁？肯定是张毅的人。那种精准的枪法，只有他的人能做到。联系张毅，北河镇愿意接受他的领导，咱们得上一条船。最后一块拼图齐了，明天上午10点，北区前哨站。这是生死存亡的时刻。人都到齐了，希望基地的狐狸尾巴已经露出来了。他们主力有2000人，带重武器。那怎么办？等死！北河镇120人，但缺枪。湘乡集50人，护卫队58人。硬拼是找死，不等死，但也不硬拼。咱们熟悉地形，有据点，他们人多，但不认路，坚壁清野，放弃无用据点，把他们引进来，耗死在雪地里。派出小股部队，日夜骚扰，他们分兵，我们就打伏击。嘿，这法子阴，我喜欢。那就拼一把。暴风雨要来了。带上能用的，全部撤往核心区，快！方圆20里，一个鬼影都没有。水源被填了，粮食烧光了。队长，这像是故意的。肯定是张毅、李正那个废物，死前连这点情报都没摸清。等主力到了，直接撵过去。他们这点小伎俩挡不住装甲车。收缩防御了，看样子是在等主力。哼！老白，明晚带人去敲敲门，放几枪就跑，别让他们合眼。明白。雷区已就位。壕沟、陷阱、雷区，既然来了，就都留下吧。弟媳，侧翼有敌人！冷静，不要乱跑，朝火光处响击！
第一轮结束，撤，换 B 点，2小时后再来。这不是正规军，是有游击队，他们在熬鹰。队长，弹药浪费太多了，士气快崩溃了。撑住！主力还有5天，这5天，哪怕瞪着眼也得给我死撑住！白哥，咱们这几十条子弹，真能拖住2000人的主力？拖不住大象，也能让他在进门前流干血。记住，咱们的目标不是杀多少人，是偷走他们的时间。时间，现在是咱们的命。王队长，这几天情况怎么样？报告雷指挥，遭遇小股游击队骚扰，我方无重大伤亡，但未能摸清对方虚实。小股游击队就是那个叫张毅的，听说他收编了不少人，还干掉了我们的人。是，李正就是他杀的。敢杀我的人，就得付出代价。明天一早，全军出击，踏平他的老窝。2000人，装甲车、重武器，比预想的还多，硬拼，死路一条。主力已到，放弃外围棋，从明天游击战术全部撤到小区和北区前哨站。如果情况危急，按玉璧路线撤离，到向阳集会合。老子这辈子还没跟正规军打过呢，来就来，谁怕谁？别犯浑，听命令，该撤就撤，活下来才能报仇。雕虫小技，继续前进。这就是那个张毅的老窝，给我轰，把门炸开！这是什么门？雷震，这是最后一次警告，带着你的人滚出这片区域，否则下一批投下的就不是烟雾弹，而是炸药。你他妈有本事出来打！我不需要出去，我的物资够撑10年，我的门你炸不开。而你们呢？200多里补给线随时可以被切断，拖下去，死的是你们。雷指挥，要不先撤，等准备充分了再来。撤退。他们撤了，咱们赢了。伤亡不大，就是弹药消耗多。接下来怎么办？张先生，您是我们的救星，以后北河镇唯您马首是瞻。向阳集全体感谢您。您没事吧？楼内一切正常。
进这末世，进我的孤岛。不管你们来多少次，我永远是这座孤岛的王。